来吧，关于赵露思的事情，我给你们做一个相对比较全面的解读，好吧？这个仅代表我的个人意见。从昨天晚上得到这个消息，一直在整理思路，已经跟业内的朋友打听了一下一些真实的状况，所以再给大家做一个相对比较全面的解读。说到这儿，因为上次视频我只仅仅说了赵露思为什么会发微博来去维权啊，很多人就开始对我攻击了啊，说我是黑粉啊，说我收了公司的钱。我再跟你们说一遍啊，首先，我去年的视频，赵露思第一次生病被公司霸凌的事儿，我做了一个全面的解读。当时这个视频流量很大，还上了新闻。我的当时的口气是让银河苦鱼道歉，我会一直盯着这件事情的。那么如果因为心里不爽而跟大家道歉了啊，在打压露丝，在雪藏她，我也会一直盯着这件事情。我也希望通过这样一个视频，让更多人看到，从而来保护露丝的权益。因为再怎么样，公司去霸凌一个女艺人是不对的，我要为正义发声。这段视频到现在你们依然可以看得到，所以不要说我是赵露思的黑，我没必要去黑她，我只是站在一个客观公正的角度去给大家来解读这件事情。那么说到这儿，那么至于说一些脑残粉，这段视频你们从这儿就可以划走了。因为演脑残粉，我跟你们说简直是对牛弹琴，因为你们丝毫听不进别人的一丁点建议。因为对于你们来讲，明星就比你们的衣食父母还亲，他们唾沫你都以为是香的，这样的人你就没必要来听了。我只是客观公正的给你们进行解读，所以脑残粉请划走，好吧？来吧，大家都知道，这个赵露思在发表痛斥公司之前，首先在几个小时先艾特了一下银河苦鱼，艾特是一种警告，对吧？我想跟你来聊，但是几个小时之后，马上就发表了这个痛斥的文章，可见公司应该采取冷处理的方式，因为他不怕，因为他有一纸合同在手，所以他毫无畏惧。看来是沟通无果之后才发表了这样一则声明。那么这则声明一看，这个声明就是露丝她本人写的，稍稍有点杂乱，并不像一个专业的写手。它里边字里行间流露的意思，我给大家从头到尾来整理一下，它里边的潜台词到底想表达什么。那么第一啊，等到现在没有等来任何的沟通，这个事情我相信是真的，因为从上个事情到现在已经8个多月了，公司肯定会对露丝的情况应该会采取冷处理，因为公司不可能会让他解约的，他是公司的摇钱树。那么他明知道赵露丝携身的目的就是为了解约，所以这个时候最好的方式那就是冷处理。然后说前年的愚蠢续约啊，还有4年的经纪约，人家也不着急，能看得出来这件事情暴露了赵露丝应该到2030年才能解约。他为什么说愚蠢的续约呢？公司尤其是资本能够拴住一个艺人，最喜欢的就是给艺人去画饼，用足够的利益能够打动他。所以当时那露丝应该是被这个饼给迷住了双眼。他说因为意外生病只能被迫取消一部分代言，减少拍摄压力。那这件事情我有不同的解读。大家都知道，自从他生病之后到现在为止，只有一个综艺《小小的我》，但是那个小小的我被停播了。那么至于为什么被停播，我相信你们应该是知道的。我说到这儿，他粉丝一定不爱听了。你比如说拐棍是干什么的？就是我以前不知道别人为什么要戳我拐棍，我觉得只有那种，比如说家里的那种长辈，这样显示权威，你懂我意思吗？所有人都知道，拐棍是老年人或行动不方便的人是作为支撑作用，他理解为这是老年人展示威严的一个法杖，以及在整个节目里边都在宣传我怎么病了，跟山区的穷苦人说我如此多么的艰难。其实本来是打着综艺的旗号是传递正能量的，但是这件事情后来就发酵为传递一些不是很好的负能量，所以这个综艺节目被停播了。这件事你没必要跟我来较真儿，这是国家封的，这是国家把那个节目给下架了，但是他本人并没有被封杀。他说减少拍摄压力和取消一部分代言。说实话，他目前的这个状况，我不知道是主动取消，还是他这个阶段一个是跟公司有矛盾，因为他现在对吧有病情，还是片方不愿意跟他来合作，所以这个事情是有待考量的。当然了，用自己的口气来讲，那肯定对吧？会，因为每个人陈述的时候都会站在自己的立场啊，这一定程度我是可以理解的。然后紧接着说，口口声声说你们来负责这次的意外生病，结果是我来赔钱，这个我觉得是露丝应该被公司的合同给圈套了，应该我个人推断，因为本来公司答应好的要把所有的生病的钱，包括违约的钱都来公司赔偿，后来不经露丝工作室本人同意，后来就私自划走了205万。那么接下来陆续的违约金还会再赔偿，这是露丝崩溃的边缘之所以发微博的其中一个很大的因素，挣不着钱还得不断的赔偿高额的违约金。所以这一点银河苦鱼的确是蒙戴了一层资本丑恶的嘴脸，答应的事情做不到，用画饼的程式来蒙骗艺人。然后紧接着就是说要收回工作室运营权，你这个想都不要去想，你是公司的艺人，他不可能把运营权来交给你的。现在露丝工作室又没有什么综艺，又没有什么戏要拍，所以整个公司的运营人数越来越少，这个都在意料之中。然后有一句话他说跟我说可能要被封杀，最近不要有任何的动态就是解决。这句话我要跟大家说一下，我觉得这句话是存疑的，也就是说公司威胁他说可能
他要被封杀，所以最近让他要低调。其实大家都是聪明人，因为露丝本人没有犯任何违法乱纪的事情。广电仅仅说因为病情或者说舆论风波去封杀一个艺人是不现实的，所以那么公司以封杀来要挟他，那这件事情我个人觉得可能他本人有点添油加醋，因为正常人都能想到，我无愧于心啊，你凭什么要封杀我呀？我又没有道德败坏，二我又没有违法乱纪，就算你口头去封杀，作为一个有私知的成年人，就这一点是毫无畏惧的，所以这一点有添油加醋的可能。然后紧接着就说我内核超烂，也不体面，但你们不用封杀我，我不干了。公司没办法去封杀一个艺人，封杀一个艺人那是广电干的事儿，所以这件事情露丝还在激化矛盾，与公司之间的矛盾，这件事情又夸大其词了。那公司能做的是什么？就是雪藏一个艺人，好吧？那么露丝说不干了，这句话是重点，他不干了，说的是什么？很多人问我说，那露丝是不是以后就退出娱乐圈了？如果他要退圈，他就不会说我不干了。所有退圈的艺人都发为一个声明，就是我会永久退出娱乐圈，不干了，就是意味着说我在公司跟银河酷娱取消任何合作，以后你们任何的给我安排的任何活动、任何的戏、任何的综艺，我都不再参加。因为所有人都知道，赵露思是银河酷娱目前最大的一个明星，那银河酷娱还指着赵露思给他挣钱呢。那目前赵露思就想，那在这儿我没戏拍，我还得承担违约金。你还冷处理不让我解约，我挣不着钱，你也必将挣着钱。所以这句话等于说正式跟银河酷娱彻底的撕破了脸皮，并不代表他要退圈，只是说跟银河酷娱彻底不打算合作了。然后紧接着就说了这样一句话，他说如果当时我报警，这件事情就指的是当年霸凌那件事情，被辱骂被殴打那件事情。当时因为这件事情我还发表了一则声明来捍卫赵露思的权益。那时隔这么多年这件事情已经没有证据了只能给大家做一个提醒，就是说以后他也说了，不要相信任何带有目的的安抚行为，安抚行为就是画饼行为，因为在娱乐圈里最容易的就是安抚，就是画饼，就是实现你的梦想。最重要的就是报警，立刻报警。那这件视频也跟大家说一件事情，也是这样，不管你在公司里边遇到任何不公平的待遇的时候，一定要拿起法律的武器，尽量少相信这种所谓的安抚行为。分析完他的这篇文章之后，我跟大家来说一下，那他为什么明知道他发文会引起这个网上的惊天巨浪，还要去发这样一个声明？我告诉你答案，我个人判断是他已经笃定可以跟公司来解约了，因为露丝他现在已经心里边已经有了答案，就是应该可以跟公司正式解约了。有人会问，那王导，他难道靠网上这种舆论来解约吗？不是，舆论解决不了法律上的任何问题，所以网上一部分的声音，大部分的说支持露丝解约，舆论是解决不了任何问题的，因为人家公司毕竟有合同在手。那我为什么说露丝这次解约应该是没有任何问题了？是因为他晒出了他的2张照片，目前2个报告能显示出他现在是重度抑郁和焦虑症。那这一条在任何合同里边都有一种不能抵抗的外部因素，这也就是不能抵抗的外部因素。所以我断定赵露思这一次应该会解约成功。但是同时而来的问题也来了，他敢公布自己患有重度抑郁症，很多人晚上会说，哎呀，王导是不是以后可以直接终结他的职业生涯了？他的抑郁症了，以后任何剧组综艺什么谁还敢用他呀？是的，短暂的时间内应该没有人敢用。但是我今天这个视频，我基本上可以敢笃定，露丝3个月之后，你看着我说判断的准还是不准，他一定会出来营业，不管是电视剧、综艺，一定会有他的新的行程。我今天把它放在这儿，我个人的判断是，为什么赵露思有那么大的底气？应该现在除了跟公司鱼死网破之外，被压抑了那么久，被欺凌了那么久，另外就是露丝背后应该有新的后台，对他有新的允诺，也就是新的饼。那怎么样呢？解除，让他以后的事业慢慢的恢复起来，只要他拍1部戏就可以了，只要他拍1部戏且播了，证明他现在的精神状态是良好的，不管是重度抑郁症还是重度焦虑症也好，能拍戏了。时隔3个月之后，你再发表一个精神分析报告，说明现在已经恢复正常了。之后，那接下来他的演艺之路又会重新回归到大众的视野之中。我猜测的3个月之后，你相信我的判断。这样一来是一件非常好的事情，因为合同没到期，如果你要强行解约，肯定要赔天价违约金，至少几个亿。那么有了这个精神报告，再加上强大的舆论风情，就可以避免高价的违约金，只是短暂的休息几个月为代价，陆续的会恢复平静。在这呢，王导也希望露丝以后能够红了之后千万别飘，对吧？还是踏踏实实做人，老老实实演戏。如果说现在有新的资本来介入，我希望能跟接下来新的资本能够合作愉快，能够实现真正的共赢。那赵露思这件事情爆出来之后，应该酷娱发表了一个声明，这个完全是在我的意料之内，24小时紧急公关一定会出的，只是昨天我没出视频，那个声明就没必要解读了，因为都是冠冕堂皇的话，这大概意思就是解读赵露思人很好，但是想解约不可能。他们现在还打着什么算盘呢？就是他其实是希望赵露思解约的，他是想拿到这种天价的违约金。但是这一次，我
想说的是，银河酷语这次你好像真的是输了，因为它有一个不可抵抗的因素，重度抑郁症和重度焦虑症，这属于不可抗力的因素。所以周露丝粉，我个人判断可以放下心来了。与银河酷语接下来会走司法程序，很快就会给出大家一个结果，我相信很快就会解约成功。那么这银河酷语接下来会倒闭还是会怎么样，这个就不好说了，这是人家公司分内的事情。会不会接下来就像赵丽颖、强颜的心事一样，会捧出新的艺人出来啊？因为他不可能在一棵树上吊死啊，这个明星走了啊，会有下一个待宰的羔羊重新被推上来，这个就不是我们所关心得了的了。还是那句话，资本虽然逐利，但是一定要做人做事坦坦荡荡，无愧于心，对得起自己的良心。公众虽然说没有执法能力，但是网络舆情会给你的公司的口碑会产生一定的影响。所以这次我个人推断，露丝的这次的发文基本上已经赢了。所以接下来王导也希望露丝在接下来的几个月的时间里边，走司法程序的几个月里面，好好调理身体，把病情赶紧养好，整装出发，再次回到大众的眼前，好好磨练演技，给大众给所有的粉丝呈现出更好更完美的作品。